两间呵斥，终于啊！那边。我都讲完了耶，开始讲时钟，真的假的？我讲还有背景，我先给你们看一下我们这个乌龟天女的背景好了。只是他背景被预览，很可惜。但是他有那个，锦衣的，也不知道跟你们讲到哪边了。我知道有风雷雨啊。Lunky 啊，你们怎么看我们的那个对手？对吗？应该是。